昨天俺妈俩用火烤的麦仁，揉出来人家说又黑又不好看。今儿个俺用另外一种方法做出来，又酸凉又好看。俺今儿个做的多，俺妈说的往冰箱里一放，能吃1年。走，老王，走。哟，大娘，这莲花都得了吗？你先养去了。俺不吃，这一篮子嘞，摘了不少嘞。哟，老张，包梨的吗？你也叫老张，恁妈要老张。你没事，俺妈我都叫老王。当面那人媳妇也叫你叫老张。你这几个谁的大娘，天天叫人名，叫人的声。不说不笑不热闹啊。好的。一二个你不这样整日，叫我手揉的黑的人。你不是说你想吃了的麦人那边？你搅快点。我搅的还慢慢，我咋的搅都比你搅的快。那你啥都快，我搅7、8对了，我都不见你搅。你也别捡了，我捡你给我装，这样不快吗？管这边，那我装啊，这样，你看你装的都不在行，我也不是。你那磕碴一天，那我再都为他装，你看没？看我你快一点。你不说好一点，你也说我也整我也整不上了，也整不上你整。你别越快，你快点，你快点。放锅里蒸。慢慢一大锅的。蒸一大锅。妈起来，我说外边下雨了，我的菜晒出来，我赶收菜的。你快点吧。整个10来分钟都可以了，你看，哎呦，出锅了，好这味儿嘞。哎呦，长这不中啊，长这你才会的，长这。热都能了啊！哎呀，这味念香麦劲儿了。我你说妈，我也没你这样嘞，你给真了，你还给这几10年了，你还不得我到门口一打定嘞？那大几种吃，我没你这样。那必须的，我跟你说。这样好着吧，妈？好着。你看这，你说这天，刚才下雨，这秧菜得盖浆盖好，它又出太阳了。俺爸也该说了，他不要你盖，你也非得盖，他会下不大。一会儿不盖，你妈要这电棍打过来，跟那边跟人家白话一点味儿。那夫人下大雨了？我都没有雨。他夫人没雨，没雨，家里咋下来？一开始，我给家里，我给屋里烧烤，我都听见你说吧。揉好了，你看这麦人的多好。妈，我拿走这你，给嫂子2家约一半。我不给他，这咱俩揉的，到门恁俩揉一。带走吧。我说你呢，走，搅麦人的汤饮。说啥？